保时捷卡宴气囊没爆，对吧？碰在侧面没有爆气囊还是头一回见啊，就是前面碰了之后啊，气囊它还不爆。在卡宴这款车上面修的多了，就发现它比例比较高。我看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就是碰撞传感器啊，前面的一个碰撞传感器，这边没有碰撞到，所以它这边不会触发。好，我们主要就是看这边。我先来找一下插头，插头在这里。那么碰撞传感器其实还扒在这里，看到上面有个2的标识。碰撞传感器也没有问题，但是为什么插头会掉啊？然后它又没爆？我们分析有可能是它碰撞的一瞬间速度太快了，还没反应过来，导致这个连贯的配件呢，直接把这个插头给扯下来了，数据都没有反馈到那个气囊电脑上面，导致它气囊没有爆。但是别看这个事故这么夸张，一般就是你在城区道路40-50码、50-60码可以达到这种碰撞效果。就是你想象一下，在高速上面100多码，它碰撞该多严重，知道吧？所以说开车啊，非常小心。那大家都知道，我们这里每天都会有新回的这种碰撞后的事故车回来啊。基本上每个车我们都会分析一下它的一个碰撞的经过，也相当于自我学习一下。但是基本上时间长了，每台车我基本上看那个外观或者里面的一个情况，就知道它是发生碰撞的一个瞬间，跟它的人有没有受伤很严重。有很多车就是在这里说一下，其实有很多车回来。我们一看那个安全带，它是说明车主没有系安全带，然后发生了交通事故，这种情况非常多。有很多人有这种不好的习惯，就是在视频当中给大家提倡一下，开车不管是主驾驶、副驾驶还是后排，一定要系好安全带。不系安全带，人受伤的概率会成多少倍的增长。安全带一定要系好，因为我们看的那种就是没有系安全带，那个头啊磕到那个方向盘上面。说到这个车的一个事故情况啊，首先前嘴一套是肯定的，那么最重要的就是一个重量的问题，再就是最大的一个伤就是加强筋啊，车架号这个部位。那么前面顶多就是换配件去更换，对它后期的车况呢，它也没什么影响，无非就是配件的一个质量问题，除了费钱没有其他的什么毛病啊。那么最主要就是底盘它有受损的情况，看到没有，后移了。那么底盘但凡一旦受损呢，它那个工作量跟底盘没有受损的一个工作量是成倍增长的。但一个配件非常考究，第二个要去调节它一个数据，要保证它以后开起来，第一个不飘啊，第二个它没有这种异响，没有这种震荡感，要开起来跟原车一样的质感的，还是要花一些功夫的啊。不要觉得就是说碰撞的车开起来以后没法开了，那是你的车修的不怎么样。不要觉得车修不好，这车一样是人工制造的，没有道理说修不好。OK， 那么废话不多说，关注后面的维修进度，开搞！